我吃的。手本儿鸡蛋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这个鸡蛋不行，这鸡蛋我突然想吃红面，鸡蛋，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来，你看我发鸡腿的。哎呦我的妈！还我鸡蛋！我饭量大，你给我大的。你鸡蛋给我吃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又不让他了，我又不让他了，吃。哎呦我的妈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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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的智力。哎呦我的妈！知道了，妹妹知道了，我吃早晚了。行啦，你有这么好心吗？看好你吧，是大本儿。你看看。哎呦喂，哎呦你是大本的，有人。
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啥人你这？有人。